鹦鹉会被冻死吗？答案是肯定会，而且比你想象中更容易被冻死。别被鹦鹉的一身毛给骗了，鹦鹉老家在热带，天生就喜欢20到30度的温暖环境，一旦温度低于12度，它的身体就会发出警报，热量快速流失，免疫力直线下降，食欲减退甚至拒食。尤其是幼鸟和老年鸟，本身抵抗力就弱，哪怕只冻上几个小时，都可能引发肠炎、肺炎、重感冒。所以当你家鹦鹉蜷缩成一团母鸡墩，那小爪子冰凉，甚至身体不停发抖时，一定要赶紧安排棉窝，选棉窝得贴合鹦鹉天性，不然它不住，再暖和也白搭。这款球形窝模仿了它野外的家，整个一团像个保暖树洞，钻进去贼有安全感。入口开的也讲究啊，外头看着小，里头却宽敞，符合它们钻缝才有安全感的天性。里外都是高密度短绒，防风防寒还保暖。我家鹦鹉钻进去，直接从炸毛鸡变成温暖鸟团子，内置弹性骨架，牢固耐咬，还能壁挂安装，既隔绝地面的寒气，又杜绝棉窝倒扣，鹦鹉被困窒息的风险。现在晚上有多冷你也知道啊，那鸟可比人脆弱多了，快去小黄车带回家吧，让它暖暖和和过个冬。